好，欢迎来到三岁半的频道，我是岁岁儿。我们今天来到了新北板桥，十二月份相信很多人都会来板桥参加耶诞城的活动，但是在参加耶诞城活动之前呢，一定要先把肚子填饱啊。所以这次呢，我们就要分享耶诞城周边的美食，而且通通都只要50块以内哦。那就跟着三岁半的脚步一起吃美食吧。那在影片开始之前呢，下方影片记得帮我按赞，还没关注的朋友记得帮我按一下订阅哦。最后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三岁半任何精彩的影片。那我们就出发吧。我们来吃这家府中凉面，那我们是点大份的，50块钱。哇，你看这个面条，然后配上它上面的酱汁。麻酱味搭配它旁边那个小黄瓜，吃起来特别清爽，不油腻。对，蛮清爽的。哎，我觉得它这个酱吃起来有一种，就是有点酸酸的味道，不知道你刚刚吃有没有一种感觉？嗯，我是没有什么感觉。对，就是觉得麻酱味是比较偏重的。对啊。嗯，因为我觉得它是有下面的这种，它那个酸应该来自于醋。哦，对，醋。但是你刚刚这么一讲，我觉得蛮像的。而且我觉得它这个面蛮 Q 弹的，哎，虽然是比较偏软一点，但是它还是有那种凸度的。而且它跟一般的面比较不一样的是，它是你要的时候面才直接现场抓，对，它不是那种抓起来然后一盒放在冰箱里面那种的。对，因为有时候那种冷冻放久啊，面条的凸度啊、口感其实它就会变了。而且它旁边有那个酱，我可以加入那个 wasabi 酱来吃上看。像我自己啊，夏天啊，就是中午的时候啊，很热吃不下的时候，我就会买凉面，会特别选两种口味，一个就是泡菜的，然后另外一个呢，我就是喜欢加那个 wasabi。那它这边竟然也有这种 wasabi 让你自己加，哎，应该很呛吧？还好，它 wasabi 不是那种到非常呛的，然后加下去啊，搭配它那种酱汁，我觉得刚刚好，带一点 wasabi 的味道，那种辣辣的感觉，微呛微呛，不错。我觉得更清爽，哎，我喜欢加 wasabi。那你觉得它的凉面跟其他间凉面有什么不一样？我刚才有发现到一个，就有一些啊，它那种就是味道太过于重，所以你可能一大盘这样的吃到最后会就是比较偏腻。但它这个不会，因为它这个有点麻酱味道之外，然后它有一点那种刚刚你说的那可能是无醋，就是有点酸的，然后配上它这个小黄瓜，我就这样吃下来，我觉得我吃到现在已经快吃哦，我还不会觉得说它有非常那种很腻的感觉。这家生炒鱿鱼羹，你看满满的一盘哎，整个都满出来了，给的用料超大方的。你看它这个鱿鱼，真的是要数抓的哎，哇，超大块的，跟我吃一般那种鱿鱼跟那种鱿鱼是不一样的，它真的是一整条的鱿鱼块。哇，它那个鱿鱼非常的嫩 Q， 完全非常的 Q 弹。哎，它那个鱿鱼的香气还够好吃，嗯，哦，它羹是那种比较浓稠的，带一点有点那种辣辣跟甜甜的感觉，那跟我吃的一般的羹完全不一样，哎，我觉得发现到是不一样的羹的口味，因为我来北部完全没有吃过他们羹，这是我第一次吃，还蛮惊艳的。而且它这一碗45块超佛心的，它里面那个鱿鱼啊，我觉得10几块以上整个都是满出来的。鱿鱼羹它其实贵的就是它还那个鱿鱼，像我们吃那种鱿鱼切盘啊，可能都要100块那种的。150。它这个完整给你满满，然后你还有羹可以喝，这样气打狗粮呢。虽然它这个羹啊是比较偏甜的，但是不会甜到你非常腻的，因为我觉得它里面有加一点点那种蒜末。那个蒜末的味道啊，可以把它那种甜味啊降低一点，所以它这样综合起来啊，我觉得哦，那个口感真的蛮顺口的。那我们还额外点了他们店的招牌，你看这一大盘哦，炸萝卜糕20块钱，炸糯米肠10块钱，啊那撒的口粮呢，装的完全没有空间，满满的，哎、欸、你看哦。啊，萝卜糕也太厚了吧！它这个厚度真的超厚的哎、欸，因为我刚才想说萝卜糕20块钱，想说会不会是很小块？对，是那种薄薄那种。对，我真的一直以为是那种，就它一送来，我想说要虚我这。这个厚度应该是平常的那种2倍。嗯。哎，是那么厚的那种萝卜糕，你还会两口塞。而且我觉得它这个萝卜糕炸得非常的厉害，因为它的外皮啊是炸得非常的酥脆，是咬下去就是那种咔哧咔哧那种口感，
但是它里面很厉害哦，它里面完全就是还保留那个萝卜糕的软韧跟那种绵密，它是放了满满的蒜头，好像就是要把这个蒜头然后把它放进去这样一起吃。你以为在吃臭豆腐？一口萝卜糕，一块蒜头。哦，它那个蒜头是有那种呛辣感的哦。吃下去后劲都来了，旁边有它那个传统的那种酱油跟蒜头一起搭配，我觉得很完美。哦，它这个糯米团，你看煎的就是金黄酥脆的。哦，它糯米团里面也是非常的软嫩，而且糯米团的香气啊非常的够，一咬下去啊很香。糯米团它是给一整条的哦，10块钱而已，你去外面买炭烤香肠，这样一整条糯米团都不止这个价格，都20、30。对，虽然它这两样啊都是直接下去油锅炸，但是你吃起来它不会有那种油腻感，而且我觉得它这个蒜头啊，不管搭它这个萝卜糕还是糯米肠都非常好吃，因为它那个蒜味啊真的非常的足够。而且我发现一点啊，这种巷弄内的美食啊，真的特别吸引我。你知道那种大台北地区铜板价真的超铜板的，而且人潮非常的多。而且这个如果真的我们没有事先做功课，还是没有在地人带路啊，你根本不会知道说这边有这个那么好吃的那种市场美食。对，很小个短袜，而且真的是给的料都非常的扎实，不会说哦20块钱10块钱的东西可能吃起来就让你很空虚的感觉，真的会有让你有饱足感的。我们来喝这一家波霸珍珠奶茶，而且店家他非常贴心，因为他真的是在一个非常不起眼的地方巷弄里面，然后他还特别做一个这个扛棒，就是要往里面走才看得到他的摊位哦。那他这一大杯呢是50块钱，那他呢是用那个奶精泡的，这是非常古早味。特别一点就是说他们的冰啊是用碎冰，不像一般那种饮料店们他们都是用那种冰块哦。它珍珠蛮 Q 弹有嚼劲的哦，而且我们是点3分糖，我觉得刚刚好。珍珠啊本来就有一点那种甜度了，所以如果说你不喜欢吃太甜的，我建议真的3分糖就很够，那我觉得半糖以上应该就是会像蚂蚁一样就是非常的甜。来吃这一家福州手艺锅贴，那它也是在小巷子里面，竟然它是一个小摊位这样的巷弄美食。对，而且人潮还蛮多，感觉都是这边在地的那种老客户会来吃的。而且这锅贴超级无敌便宜的，5个才20块钱呢，真的是名副其实的铜板价。哎，它锅贴也不小哎，像一个，虽然它里面的那个嫩馅比较没有那么饱满。但是我觉得它饼皮非常的 Q 弹，上面的饼皮是软软的，然后搭配它下面就是煎起来有点那种酥酥的，我觉得原味其实就不错，因为它里面是那种高丽菜，因为高丽菜本身它就会有它自己的甜味了。然后它还有卖这个水晶包，这么大一颗10块钱而已，超便宜的，超便宜的一个摊位，买个锅贴又买个水晶包，30块而已。它汁喷出来，喷到我的手整个都是哎，你看，哇，满满的汤汁哎，10块钱的水煎包真的是厉害哎。所以先吃它水煎包之前，要先吸它的汤汁哦，真的，因为它满满的肉汁哎，就锁在里面。它肉也肉头也不小哦，哎，它肉里面还有包一点那个葱，很香，然后有点撒一点那种胡椒的香气。它饼皮那种也是很非常的 Q 弹哦，这个水晶包我可以，10块钱而已哎，你一个人就可以吃3个了，3个以上没问题哦，3个30块钱哎，可能我这种小鸟胃可能一餐就解决了。它的下面虽然没有到非常的那种粗，但是我觉得它那种饼皮的整个煎起来的那种 Q 度啊，跟它的那种香气啊，我觉得非常的够，而且它这个水晶包跟它那个煎饺啊，都是老板直接现场就是现擀啊，然后直接现包，就是非常的新鲜，吃的时候它都是刚现。煎起来就是那种热腾腾的感觉，而且因为一个10块钱而已，所以我觉得这个水煎包，我觉得我算还可以再吃第二个的那种。我们来吃这个超巷弄里面的阿美肉丸，你看这个酱超难的哎，哦，好香哦。而且它上面那个香菜，哇，撒满整碗。觉得辣碗就是一定要夹那个香菜，而且它这个皮真的超 Q 弹的哎，你看，然后加那个蒜头，有那个蒜味，很香哎。哦，它那个酱是有点那种咸甜的感觉。我觉得那种肉圆啊，它的饼皮啊，就是有一点香气之外，
如果他用的酱啊，是他们那种手工自己做的、啊，然后就是用的很满，然后搭配那个酱汁，我觉得那冒完真的就是推推。它这个里面的笋子啊，它是那种笋干诶、欸，它那种笋子是比较大的，所以你真的吃得到那种笋子那种鲜甜感。因为他卖的东西就是非常简单，就是霸王，然后还有鱼桂，然后跟汤类，就总共评价就是五项这样子。但是我觉得就是你霸王啊，其实就是这样很简单的吃，然后就是那个酱料搭配它里面的笋子，然后跟香菜，还有蒜泥，然后跟它的肉的那种鲜甜，那个就是会一口接着一口吃。哇，终于来到夜晚了，整个新北耶诞城都点亮灯火的，超美的。那刚刚呢也在附近呢吃了很多周边美食，那我就统整两家我印象比较深刻的。那第一家呢就是那个炸萝卜糕跟炸米肠的那个组合，因为我觉得这样组合30块钱非常的便宜，而且它的萝卜糕的厚度啊非常的厚，然后搭配上那个跟酱汁吃起来非常的够味。那第二个呢就是巷弄的波霸珍珠奶茶，因为它呢是用奶精泡的，非常的古早味，而且我本身就是很害怕奶茶的甜味，但是它的奶茶竟然甜而不腻，而且珍珠呢非常的 Q 弹。那以上呢新北耶诞城周边美食就推荐给你们咯。好的，影片结束之前呢，下班影片记得帮我按赞，还没关注我的朋友记得帮我按一下订阅哦，最后记得开启小铃铛，才不会错过3岁半任何精彩的影片。那我们就下次见咯。